经常的咳嗽或者是生完病以后呢，天天的咳嗽，咳嗽多了以后呢，就会震到我们的胸胁疼痛以及我们的肋骨疼痛，而且呢，你咳呢，有的人咳得止不住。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方法，可以帮助你缓解你的肋骨疼痛，但你做的时候呢，也可以帮助我们缓解你的咳嗽的作用。我是51张鹏，关注我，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，可以把这个动作分享给有需要的家人们，就是把我们的手呢找到我们的肋骨这里，好，找到以后呢，把手放在这里，放在这里以后呢，你会发现，如果说你咳的比较多了以后呢，你放在这个地方，不要动，好，放多久呢？大概放个5分钟以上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们放30秒左右，手这里就开始发热。有的人呢，可能要放到1分钟以上才开始发热。好，一定要坚持，最少要做5分钟。如果你做的时间久了以后呢，时间长了，你能感受到，哎，这个地方手这个地方开始凉凉的，就感觉像冒凉风、冒凉气一样这种。好，一定要坚持。如果冒凉气冒的比较狠的家人们，你要坚持做到10分钟以上、15分钟以上。就是说你做的时间长了以后呢，它的效果会好一点。好，放着不动。咳嗽呢，咳嗽的时候呢，你稍微轻轻的用一点力，好，放好。好，基本上你能做到3、5次，然后呢，没事了，你就把这个地方放着做一做。它对于我们排除你的胸胁这个地方身体里面的寒气有很好的帮助。把这些排了以后呢，你的咳嗽呢也会比较好，而且呢，你放在这里啊，咳嗽疼的会帮助你缓解，特别的棒。好，这个动作就为大家讲到这里。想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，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谢谢。